Hello，你们看到吗？后面有一条狗哦，正在等它的主人买东西。你看后面那个门又开又关，又开又关，因为它在动那个 sensor。这条狗是不是很大啊？那个 gate 又开了，看又关，又开。Hello， 你好，你真的是太可爱了，这么忠心的狗。再见喽。